文化橱窗，利用图形面积因式分解。除了本章所提及的提公因式法，利用乘法公式和十字交乘法，还可以透过图形的分割重组来操作出一个一元二次式的因式分解。第一个例子，画面中有3个边长为 x 的正方形及8个边长为1的正方形，和10个长为 x、宽为1的长方形。这些图形的面积总和为 3x 平方加 10x 加8。如果将这些图形重新排列，可以排成一个大长方形，其长为 3x 加4，宽为 x 加2，也就是 3x 平方加 10x 加8，可以因式分解为括号 3x 加4乘以括号 x 加2。再看第二个例子，画面中为边长 3x 的正方形，在一角减去边长为2的正方形，它的面积是 9x 平方减4。如果将图形切割成上下2个长方形，则下方长方形的长为 3x 减2，宽为2。再将此长方形移到上方长方形的右边，此时恰好形成一个长为 3x 加2，宽为 3x 减2的长方形。也就是说 9x 平方减4可以因式分解为括号 3x 加2乘以括号 3x 减2。那么请同学们思考，假如画面中的长方体3个两两相邻的面，其面积分别为 x 平方加 5x 加6， s 平方加 x 减6， s 平方减4，其中 x 大于2，要如何利用因式分解求出这个长方体的一组3边长？